今日画大饼成功。等妈妈有钱了，就给你买一个超豪华的龟缸，咱们天天在里边游泳晒背。你不喜欢吃小虾干吗？想吃几个吃几个。所以你要好好工作，妈妈才会有钱，咱们才能过上幸福的日子，对不对？谁家小乌龟在这睡觉啊？这还睡着呢。哎，醒醒醒醒，哥们儿。龟龟版手指水母。龟龟多巴。不会怎么样。